无情的迄个小姐，讲伊抑阁无爱人，来对阮话东话西，讲要甲我相爱。初识山，招人去拍手指，新山要钓啊，予伊看会着拢甲伊。出门加张车，坐来坐去，实在真厉害哟，甲阮一直喂。无情的迄个小姐，约束阮去龙山寺，开嘴就无咧准备，迄款伊才甲伊，真悲哀。伊食甲老的海，想要搁带转厝来，真真无路使。啥物阮缘投？甲我乱改，实在真厉害哟，甲阮乱乱开。无情的迄个小姐，欺骗着阮不应该。害阮的一台机车，牵去当几落摆。到尾人也无要甲我见面，也无要甲我安排做溜走天界。欺骗阮不知，想着分开，实在真厉害哟，甲阮学别来。